很多叔叔阿姨呀，都有这种特别纳闷的情况，咳嗽反反复复，拖了整整1个月，一直好不透，心里就慌得不行，生怕肺出毛病，赶紧去医院拍片做 CT。结果拿到报告，医生说肺部干干净净，没有炎症，没有结节，啥大问题都没有。可奇怪就奇怪在这儿，检查明明正常，咳嗽就是断不了根儿，止咳糖浆啊，止咳药片换着吃，吃了好多，就是天天干咳，时不时发作，怎么养都不好。今天我跟大家说一句大实话，也是绝大多数人久咳不好的根本原因，大家全都找错地方了。咳嗽不一定是肺的问题，咱们老百姓根深蒂固觉得一咳嗽就是肺不好，其实真不是，咳嗽只是身体发出的一个提醒，一个信号，真正让你咳不停的病根根本不在肺里。我总结了4个中老年最常见最容易被误诊的原因，有的在鼻子后面，有的是咱们气管太娇气，有的是胃不好反上来的，还有最坑人的一个是你每天必吃的降压药导致的。你光盯着肺止咳，治标不治本，病根还在，吃再多药都是白搭。今天呢，我掰开揉碎了，用大白话给大家讲透，大家自己在家就能对照自查。首先咱们先放宽心，咳1个月真不算大病，我跟大家简单分个时间段，大家心里有数。咳嗽3个星期以内都是普通急性咳嗽，3周到8周就是拖得久一点的恢复期咳嗽，只有超过2个月才算真正的慢性咳嗽。很多人就是之前得过感冒呼吸道感染，烧早就退了，鼻子也不堵不流鼻涕了，看着完全痊愈了，唯独咱们气道气管的敏感度迟迟恢复不过来。这个时候咱们气管特别敏感，特别娇气，吹一口冷风，闻一点厨房炒菜的油烟，说话说久一点，立刻就痒就干咳。这种感染过后的咳嗽特别普遍，好好休养，慢慢都会好转。但是重点来了，如果你咳了1个月，不仅没好转，反而反反复复，肺部检查又一点问题没有，那绝对不是普通后遗症。下面这4个原因一定要挨个排查。第一个，病根在鼻子，100%最容易被忽略。大家现在可以马上感受一下自己的嗓子，是不是总感觉喉咙里面黏糊糊的，堵得慌，总下意识想清嗓子，咳2声也吐不出痰，怎么都不干净。这个咳嗽呢，有个特别明显的规律，白天坐着干活说话的时候咳得最频繁，晚上睡着之后安安稳稳一点都不咳，早上一觉醒来嗓子又干又黏，一口老痰堵在喉咙里，平时呢还总伴随鼻塞，偶尔流鼻涕打喷嚏，这到底是咋回事呢？说白了特别简单，你不是喉咙发炎，是鼻子发炎了。鼻炎鼻窦炎产生的分泌物不往外流，全部顺着鼻腔后面偷偷流到嗓子眼，一天24小时不停刺激你的咽喉，刺激你的咳嗽神经，所以你才会没完没了清嗓子反复咳嗽。这就是为什么你吃止咳药没用，止咳药呢只管喉咙，管不了鼻子，源头的刺激一直在，咳嗽怎么可能好呢？这里专门提醒中老年朋友，千万不要自作主张乱吃抗过敏药。普通鼻炎鼻窦炎用药完全不一样，咱们年纪大了乱吃这类药容易犯困口干，甚至排尿不舒服，一定要让医生确诊再用药。大家记住，久咳不愈，频繁清嗓子，喉咙发黏，先查鼻子，别死盯着肺查。第二个，气管太敏感，只咳不喘的假哮喘。很多叔叔阿姨对哮喘有误区，总觉得哮喘必须喘不上气，嗓子呼噜响。我告诉大家，中老年最高发的是只咳嗽不喘气的哮喘，学名咳嗽变异性哮喘。这种病特别会藏，你去医院听诊拍胸片做 CT 全部查不出任何问题，唯一的症状就是反反复复干咳，它的特征特别精准，大家认真对照。每天晚上凌晨天快亮的时候最容易发痒干咳，一换季降温吹冷风立马嗓子痒，忍不住咳，家里油烟蚊香香水灰尘一闻到就发作，走路快走运动大声聊天消太久也会咳半天，原理特别好懂。别人的气管皮是耐燥，你的气管现在高度敏感脆弱，一点点轻微刺激，别人啥事没有，你的气管立马收缩发痒触发咳嗽。这种咳嗽吃再多普通止咳药消炎药一点效果都没有，必须专门去查肺功能，降低气道敏感度，消气管炎症才能除根。太多人拖了几个月不好，就是一直当成上火慢性咽炎治，完全治错方向。大家记住，夜间凌晨干咳怕冷风怕异味是气管问题，不是喉咙问题。
这第3个，胃里出问题，反流引起的隐形咳嗽。很多人的咳嗽跟吃饭、睡觉牢牢绑定，特别有规律。白天站着、坐着好好的，一声不咳，只要晚饭吃太饱，吃完马上坐着躺着，或者晚上一平躺睡觉，喉咙瞬间就发痒，开始干咳。还有不少人呢，半夜睡觉会嘴里发酸、发苦，胸口火辣辣、烧心，第二天早上起床嗓子沙哑、干涩，总感觉卡了东西，这就是胃食管反流诱发的咳嗽。我给大家纠正一个误区，不是大口吐出来才叫反流，咱们中老年人脾胃弱、消化慢，很多时候只是轻微的胃气，胃内容物往上飘，你没有明显反酸、烧心的感觉，但是它会悄悄刺激咽喉、刺激神经，长期下来就变成顽固性咳嗽。经常吃撑、睡前吃夜宵、爱喝酒、体重超标的人，这个问题会更严重。这里呢有2个一定要避开的大坑。第一躺下就咳嗽，还伴随胸闷憋气、腿脚浮肿，别只查胃，要警惕心脏问题。第二，没有确诊之前，千万别乱吃胃药，不对症不仅没用，还伤肝肾。大家记住，吃饱平躺咳嗽加重，偶尔反酸口苦，优先排查胃反流。这第4个最隐蔽、最坑人，药物副作用导致的咳嗽。这个问题专门针对长期吃降压药的中老年朋友。大家现在立刻拿出自己的降药盒子看一眼，只要药名后面带有普利2个字，我可以很负责任的说，非常容易引发顽固性干咳。这种咳嗽特别典型，嗓子莫名发痒，像用小羽毛轻轻挠，干痒无痰，白天晚上都会发作，不管吃什么止咳药基本毫无效果。它最坑人的地方就是延迟发作，不是你吃药当天就咳，有的人吃1-2个月，有的人吃半年，身体慢慢积累副作用才开始咳。所以呀，没有人怀疑是药的问题，全都跑去查肺、治嗓子、清喉咙，白白拖了几个月，怎么治都不好。在这里我千叮咛万嘱咐，绝对不要自己私自停降压药。普利类的降压药对咱们的心脏、肾脏、血管保护作用特别好，你私自停药，血压飙升，引发心梗、脑梗的风险比咳嗽严重100倍。正确的做法，带着你所有正在吃的药去找心内科高血压医生评估，确定是药物引起的干咳，医生会安全帮你换药。而且大家呢要有耐心，换药之后咳嗽不会立马消失，需要慢慢代谢恢复。大家记住，全身检查都正常，莫名久咳，一定要先查自己的降压药。最后呢，跟大家说几句真心话，咱们中老年人的长期咳嗽大多不是单一原因，很多人是鼻子问题加气管敏感，或者反流叠加咽喉炎，好几个问题一起存在。所以吃药之后只能减轻，不能彻底断根儿，不是治错了，是没找全病根儿。另外，长期抽烟、吸2手烟，天天接触厨房油烟、粉尘，都会反复刺激喉咙气管，加重咳嗽。如果大家久咳的同时出现咳血、胸痛、反复发烧、体重莫名下降、平躺憋气、嘴唇发紫，千万别在家硬扛拖着，一定要立刻就医，排除严重问题。最后呢，我给大家总结4句最简单、最好记的口诀：频繁清嗓、喉咙发黏、鼻涕倒流，先查鼻子；夜间换季干咳，怕冷风异味，排查气道敏感；吃饱平躺纠咳，反酸口苦，重点查胃反流；长期吃普利降压药，莫名干咳，排查药物副作用。大家一定要明白，肺部 CT 正常不代表身体没毛病，只是你的咳嗽病根压根不在肺里。咳嗽呢，只是一个报警信号，不是疾病本身。找对病根，找对方向，不用乱吃一堆药。你拖了1个月的顽固咳嗽，才能真正彻底断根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内容呢，就和大家分享到这儿了。希望大家都能身体健康，从这些内容里学到实用的健康小常识。本视频内容仅为科普参考，不能替代专业的医疗诊断、建议或是治疗。如有健康问题，请务必咨询你的医生或是专业医疗人员。我是安兰，咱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